的国际时间啊，若仪好久不见了，我们来看一下啊，今天呢我们要来看到这个台风啊，国际新闻其实也有在关注，因为呢在冲绳附近也受到影响了。好，我们把时间交给若仪。好，我们就来关注一下哦，这个今年的台风轩岚诺呢，它现在目前的一个最新状况，第11号台风哦，轩岚诺威力是持续的增强，目前呢在日本的部分是已经达到了当地定义的非常强烈台风的一个程度。那么根据日本当地媒体的报道呢，轩岚诺在今天的凌晨，它的位置呢是在这个冲绳以南的海域缓慢移动，最大的瞬间风速呢达到了每秒65公尺。那么当局也警告说，这个台风的威力呢，甚至可能会导致部分的房屋倒塌。日本气象单位也预估说，这个轩岚诺呢，很可能会在3号晚间哦，明天晚上缓慢向北的移动。夹带强风暴雨逼近石环岛还有宫古岛，下周呢将会从这个九州以西的海域往日本海的海域前进。那么日本的关东地区，尤其是东京都地区哦，昨天则是受到了南方的暖湿空气影响，天后呢以及就像是台风天一样，风大雨大的暴风雨呢，而且让民众伸手不见五指。那么有日本的这个职棒比赛呢，也因为暴雨给暂停了。那么现在日本哦，除了面对这样子台风的天气之外呢，更重要的是哦，还受到了经济上头的冲击。因为日本呢坚守长期以来的货币宽松政策，美国联准会呢则是采取紧缩的政策，也让这个日元对美元的这个汇价呢，在今天一度贬破了140大关，来到了140.13日元对1美元，创下的是24年来的新低点。实际上呢，这个日元对美元的汇价从今年3月的115左右一路下探急贬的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这个日本央行跟美国联准会还有其他国家的央行做法不同，因为日本坚持的是货币宽松。那么另外根据路透表示呢，这个英镑对美元的汇率也贬到了2020年3月之后的新低点，一度是贬到了1英镑对1.1499美元。现在呢，这个英国的经济前景也让人有相当的忧虑，投资人呢是转向买美元来避险。那么讲到这个英国经济前景引发忧虑哦，俄乌战争呢更是引爆了英国的能源价格飙涨，通膨率呢更来到了40年的新高，核能也成了英国的最新选项。即将要卸任的英国首相强森呢，他把握在位的最后几天，宣布说政府将会投资7亿英镑，相当于台币247亿，要建造一座新的核电厂。That's why we need to pull our national finger out and get on with Sizewell C. That's why we're putting £700 million into the deal, just part of the £1.7 billion of government funding available for developing a large-scale nuclear project to final investment stage FID in this Parliament. And in the course of the next few weeks, I am absolutely confident that it will get over the line. And we will get it over the line because it would be absolute madness not to. 其实要盖一座这个新的核电厂呢，所需要的总经费高达200亿英镑哦。但是强森宣布呢，投资的是7亿英镑，根本微不足道，所以政府还必须要找寻其他的投资者或是其他的财源。而电力公司也预计在2023年呢，会做出最终的投资评估。就算立刻动工的话呢，也必须要等到2030年代才会开始运转。接着焦点要转到亚洲哦，在大陆有一名他的这个网络昵称叫做热带雨林的网友，29号的时候，他在网络上头发布消息说，四川成都可能要封城了，所以呢，搞得民众相当的恐慌哦，就赶快去外头抢菜。那么31号的时候呢，他就被官方控诉造谣，所以呢，将这名网友拘留了15天。不过呢，就在他被宣布要拘留仅隔了一天，成都呢，昨天9月1号宣布哦，9月1号的下午6点开始呢，所有的成都市民呢要进入封控管制。
这个官方消息呢一出之后，当地又出现了抢菜潮了，越来越多人涌进这个市场啊、菜市场、卖场来抢物资，赶快买菜哦、买肉。从这个网络上头传出的影片、照片都可以看到哦，民众挤爆了超市，货架上呢也是被抢购一空的，还有马路上头呢也被排队买东西的民众塞爆了。而至于对于这个散播消息的这名网友呢，成都警方表示，他是一名37岁的男子，因为呢他在网络的群组当中发表了寻衅滋事言论，造成市民恐慌，对防疫工作带来干扰，违反了规定，所以被行政拘留15天，也被罚了1000元人民币哦。那么成都市当局是强调说，目前呢当地的生活物资供应链稳定，库存充足，提醒民众呢不需要盲目的囤积。那么成都从昨天的傍晚6点开始进入了封控管制，所有人呢原则居家，意思就是呢非必要不可以随意外出。全成都市大约有2100多万市民都受到影响。在这段封控期间呢，每一户人家可以每天安排一个人凭这个 PCR 阴性的证明外出采买一次，就近呢可以去买一些菜，买一些生活物资。按照成都高新区最新疫情防控举措，从昨天开始，辖区内所有的写字楼宇关闭3天，倡导职员居家办公，消防安全等基础性保障人员需持24小时内核酸阴性证明进入写字楼。成都市中心的交子大道也是当地的这个国际企业进驻的商业中心，这里的办公大楼呢，现在只剩下保全留守。那么根据成都市的疾控中心表示呢，现在已经有超过20条的输入传播链，累积报告感染的病例呢，也超过了900人了。那么再来看到今天的一个最新画面呢，是这个空拍进入封控之后的成都市，路上是空空荡荡的，没有人也没有车。那么目前呢，这个人口达到2100万的成都哦，其实也可以说是再受冲击，因为上个月呢，8月有长达半个月的时间呢，是被下了这个限电令，没想到呢，现在又进入了这个封控阶段。昨天下午6点开始哦，全市的民众呢，非必要不可以离开。那么成都其实是大陆西南地区商业跟制造业的重镇，大约占了大陆的 GDP 总量1.7%。知名企业包括了丰田啦、大众啦、英特尔哦等等，涵盖的是电子业、汽车业、半导体等等的产业。先前高温气候还引发了干旱，让四川呢被迫在8月15到29号实施了这个限电令哦，冲击了产业链、供应链。没有想到呢，才刚刚脱离这个限电令2天而已，又再度实施封控哦，在成都市。再加上这个深圳呢，日前也被列入封控的队伍，所以呢，大陆第3季的经济表现呢是更添阴霾。另外是有富士康的相关人士昨天是表示呢，生产苹果 iPad 的这个富士康成都厂呢，目前是采取封闭生产的，厂区现在营运是正常的。不过市场呢仍然很担心哦，就是3月底上海封控以来呢，大陆再次祭出最大规模的封城令，因为有很多大企业呢才刚刚遭受到限电所苦哦，所以呢，封控又延长了对生产的干扰。一旦这供应链长时间中断的话呢，将会重创产业还有经济的表现。另外来关注到的是这个美中的科技战持续升级，美国先前是禁止对俄罗斯出口晶片哦，昨天又要求设计处理器的美商辉达还有超微呢，停止向大陆出口高阶晶片。辉达表示说呢，这个禁令可能会影响到 H100晶片的开发，阻碍辉达在大陆的业务发展，损失估计会高达4亿美元。他们的股价呢，也因此大跌超过7%。美国的官员表示呢，这个新的禁令哦，将会解决相关的高阶晶片在大陆被用于军事用途的风险。而金融分析师就指出说呢，根据这个辉达销售额呢分析哦，有1成来自大陆，虽然对这个辉达销售影响是可控的，但是情况并不乐观，因为预估未来呢，美国限制出口的范围可能会再升级。那么讲到这个美国最新的下令哦，限制辉达跟超微将这个高阶的晶片输往大陆，也引发全球半导体业的动荡。另一方面呢，联合国日前呢是发布了一份新疆人权报告，指控北京政府在新疆进行人权迫害，也引发了大陆外交部的严正驳斥。
CNN 报道，一段新疆影片显示，身穿相同紫色背心、排排坐在地上的群众，双手背在后头，双眼被黑布蒙住，如同罪犯一般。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巴舍莱在卸任前几分钟突然发布新疆人权报告，指控大陆政府在新疆犯下反人权暴行，引发大陆外交部严正驳斥。报告是虚假信息的大杂烩，是服务美西方以疆制华战略的政治工具。 巴舍莱在卸任数分钟前发布这份报告，光是时机点就成为媒体焦点。而45页报告中细数大陆政府从2019以来如何非法拘留新疆族群，并对他们实施酷刑、强迫医疗手段和歧视性计划生育。In which the person said this, quote, "We received 1 tablet a day. It looked like aspirin. We were lined up, and someone with gloves systematically checked our mouths to make sure we swallowed it." 在报告公开前夕，大陆驻联合国代表张军表示，过去已经多次反对报告内容，因为大多数是经过捏造的。大陆外交部也指出，过去西方指控的北京政府种族灭绝，联合国报告没有提到。但即便是这份非法、毫无公信力的报告，也没有敢在渲染新疆存在所谓的种族灭绝、强迫劳动、宗教压迫、强制绝育等谬论。中美不止在人权议题上再次杠上，华府也宣布限制 GPU 两大巨头辉达和超微出口 AI 镜片到大陆。大陆外交部对此表达严正反对。美方的做法是典型的科技霸权主义，此举违反市场经济规则，破坏国际经贸秩序，扰乱全球产业链供应链稳定。中方对此坚决反对。受到影响，辉达1号股市大跌7.67%，来到每股139.37美元。辉达指出，如果无法将晶片出货到大陆，将会造成4亿美元损失。而不只是辉达，全球半导体产业恐怕都难逃波及。记者综合报道。